恁着感谢上主，求叫伊的名，伫万民中保养伊的作为，着对伊吟诗，伊唱歌而乐，谈论伊一切奇妙的所在，着夸耀伊的圣名。愿追求上主的人心内欢喜，着倚靠上主甲伊的权能，不是追求见伊的面。伊的罗卜亚伯拉罕的后代，伊所敬雅各的子孙啊，恁着孝念伊奇妙的作为，孝念伊的新约，甲伊所讲判断的话。哈利路亚！称赞上主。请咱即时做为起立来吟诗而乐上帝。圣诗第66首，万米三甲自极欢喜，请起立。
请咱继续来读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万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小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高活，上天，他一日转型的爸，上帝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德公堂的教会，圣道的相通，罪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咱做伙来祈祷。创造天地万物，阮阿爸爸上帝，阮感谢你。今早起虽望有大风雨，阮深知你是平静大风大雨的创造主。凡事到头来，拢是要互听主佮顺服你的旨意的人得到利益。上主，你的道路较悬，阮的道路；你的旨意较悬，阮的旨意。你是创造时间的上帝。凡事拢照你的时间甲计划实现，阮住伫其中就通欢喜快乐。今早起引带阮无共款文化背景甲语言的正人聚集做伙，人心来敬拜你。为着安尼，阮要感谢你。上主，你捌伫人类自高自大，起造巴别塔来较悬伫天的时，互人的语言混乱来听你。你也伫使徒时代，找圣神降临这个世间，互信主的人得到能力，真做主耶稣基督救赎的见证，伫圣神的内面真做合一。上主，你伫世上行新约，你将你的神灌入凡有血气的人，互阮的儿女会通讲有言，阮的少年人看见异象，有年岁人做异梦，伫天顶。上主，你要显出奇异的事；伫地面上，上主，你要显出新约。到迄时，凡是求叫主耶稣基督的名的，就要得到救。所以，阮的心欢喜，阮的心快乐，阮的肉身也要安然徛起伫你的中间。恳求主你将生命的道路指示阮，互阮因为亲目睭看见你的面，来得到满足的快乐。今仔日是普世纪念主日。就是要透过圣神的做工，互无共款语言甲文化的人聚集做伙，真做合一，来见证主耶稣基督的教我，互主你洗清阮的罪，互阮领受圣神，带阮遵守使徒的教训，彼此交陪、擘饼、祈祷、用听心三款待。上主，阮感谢你奇妙的业力。你差派捌担任总会普世关系委员会干事连牧师来到双林教会英文事工，将英文礼拜扩展境界，互教会甲宣教师建立更较密切的关系。有机会帮助总会落实普世关系事工，互教会宣教甲神学会通落实定根伫本土，互上帝国早日显现伫台湾。处理互双林教会有机会参与甲普世的教会建立关系，参与台湾普世论坛，落实台湾是世界的台湾的理念，关心甲参与宣教师伫台湾的生活甲事工。阮教会也透过多元的事工来见证主你的大听堂，求主你通过幼稚的事工，将福音的种子种伫幼稚的心里，透过阮的老人事工，互老人生活得到意外，心神得到勇健，性命得到拯救，享受主你所赏赐的平安甲安息。阮教会有成人教育、主日的团契联谊、小组聚会、社会服务、资讯传播、圣乐事奉、总务事工、慈善基金会、
市长关怀甲市长基金会等等多元的事工，恳求主你祝福甲保守阮所做的，将一切荣光归予上主。阮感谢主，你带予双林教会满满的祝福。阮也通过各种无共款语言的聚会，成做多元的教会，互众人无分族群甲语言，共款拢得到祝福。好亲像使徒的时代，圣神降临伫阮的心上，互阮得到能力，将福音遍传全地。主愿愿力再临，带来新的天、新的地。互全世界共同享受民主、自由甲和平。愿圣神时刻踮伫阮的中间，带予阮永远的平安甲喜乐。阮也要用主你所教示阮的祈祷，做伙祈祷。阮的天父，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成，伫地里像伫天里。我认识今仔日落阮，赦免阮的过负。像阮也赦免过阮的人，无得错人入去，亦叫阮脱离迄个歹的。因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这节请咱做伙来启用启文第23篇，就是诗篇118篇。恁着感谢耶和华，因为伊是好。愿以色列讲，愿阿伦的家讲，愿敬畏耶和华的人讲。我伫危急的中间求叫耶和华，有耶和华就应，耶和华甲我伫地，我就无惊。着甲我开义的门，这是耶和华的门。我要感谢你，因为你已经应我。师傅所起杀的石，已经成做触角头的石。这是耶和华所定定的日。耶和华但求你拯救。奉耶和华名来的，应该得到福气。你是我的上帝，我要感谢你。恁着感谢耶和华，因为伊是好。所以要请圣乐队甲英文礼拜的诗班的联合诗班来献诗。因要献的诗歌是主，请差遣我。
请来做看上帝话，22出埃及记第3章第1节到15节。摩西替伊的丈人米甸的祭司叶忒罗过羊，伊带羊群入去旷野的西边，到上帝山就是何烈山。上主的使者伫刺皮火焰中对伊显现，伊注意看到刺皮互火烧，毋过刺皮无烧去。摩西心内想讲：我着活过去遐看即个奇怪的景象，是怎样刺皮无烧去？上主看到摩西活过来要看，上帝就对刺皮内面叫伊讲：摩西，摩西。摩西应讲：我伫遮。上帝讲：你毋通阁行活来，着甲你的鞋脱起来，因为你徛的所在是神圣的地。伊阁讲：我是你的祖先的上帝，亚伯拉罕的上帝，以撒的上帝，雅各的上帝。摩西就遮伊的面，毋敢看上帝。上主讲：我确实有看到我的子民伫埃及所受的苦楚，有听到因受毒工压迫所发出的哀叫，因的痛苦我拢知。但我要落来，解救因脱离埃及人的手，带因离开迄个地，去肥水佮宽阔、老年甲密的地，就是迦南人、赫人、阿摩利人、比利洗人、希比人、亚布斯人遐个族的所在。现在以色列人的哀叫已经透到我的耳孔，我嘛有看到埃及人要怎样压迫因。但你着去，我要派你去埃及王遐，带我的子民以色列人对埃及出来。摩西对上帝讲：我是啥物人，哪会敢去看埃及王，带以色列人对埃及出来？上帝讲：我会甲你伫咧，这是我派你去的证据。你带我的子民对埃及出来了后，恁就来这个山敬拜上帝。摩西对上帝讲：我去以色列人遐对因讲：恁列祖的上帝有派我来恁遮。因若问我讲，伊叫做啥物名，我要安怎甲因应？上帝对摩西讲：我是自有应有的，你着甲以色列人讲，自有应有的派我来伫遮，来恁遮。上帝阁甲摩西讲：你着对以色列人安尼讲：上主，恁列祖的上帝，亚伯拉罕的上帝，以撒的上帝，雅各的上帝。派我来恁遮，即个永远是我的名，世世代代做我的称呼。以上，今早起的信息，咱请英文礼拜的牧师连进祥牧师来传讲，伊的题目是宽阔的所在。May the words of my mouth and the meditations of all our hearts be acceptable to you, O Lord, our rock and redeemer. Amen. 上主，我的避难所，我的救赎主啊，愿我的嘴所讲的合你的旨意，愿阮的心所想的得到你接纳。阿门。这句话是长老教会的创始人加尔文，伊伫讲道的大声真意爱的一句祈祷，因为敬拜上帝是咱所有全体的子民做伙超出上帝的心意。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我是英语礼拜连进祥牧师，顶一遍伫遮和大家分享是2月份的时阵。
对迄边了后，我就一直咧想，什么时阵还阁有机会和大家做伙伫遮来团契。我来到双连教会了后，常常听见一个声音安尼讲，有人会讲，英文礼拜的人，和台语堂的人，检查敢若拢无啥物交流，无啥物了解，互相了解。我伫排咱礼拜的表的时阵，我就忽然想到，有一天忽然想到，我想讲，咱的教会毋是都拢有这个普世事工纪念主日吗？我就问教会的人，普世事工纪念主日，咱的教会敢有做啥物代志？我知影这确实真困难。通常我以前伫总会做普世干事的时阵，大部分普世的代志拢是和国外的教会的交流。啊，伫地方堂会的层面，若是要讲普世，真困难讲。但是我就想，咱双连教会是台湾基督长老教会1200几间教会唯一有英语礼拜的所在啊！咱若是台语礼拜甲华语礼拜会当联合礼拜，啊是安那英语礼拜甲台语礼拜无法度嘛做伙来聚会，就是迄天伫洗身躯的时阵，想到即件代志英语牧区的人拢会笑足大声，因为因拢知影我咧洗身躯的时阵，拢会想到足侪代志。我就想讲，会使啊，咱会当来用普世事工纪念主日，就伫咱家己的教会来做即种合一的礼拜。当然，咱即马目前英语牧区的人无讲真济，所以咱若是看，我毋知影大家敢有听到有人用我所设计即个英语的听词，伫咧含咱做伙敬拜。以后咱若是要设计的时阵，嘛会当搁进一步有搁较济合一。譬如讲 PPT 的顶面，会当有双语，也是安那，迄个拢是以后会当继续来进步的所在。但是我感觉真重要的一个我听见的呼声，就是希望双连教会的英语礼拜，也毋是只有英语礼拜，其实是各团契、各礼拜、各语言、各族群的人会当行出去，认捌其他的事工咧做啥物，互相有交流。我想即个就是普世的事工。对咱家己本身的团契来开始做起，其实今仔日嘛发生一个真有特别的代志，当然是大家第一个有看到，我有邀请英语的诗班和圣歌队做伙来练习。我还佫会记得，咱第一礼拜做伙练习的时阵，咱拄到的第一个问题就是位要安怎坐，哇！安尼敢会超过即个坐的所在后来本来坐边啊，后来互英语的诗班的人坐中央，要互因的声音会当出来即个就是无共款的人做伙斗阵的时阵咱会互相体贴、互相交流互相学习我会记得头一遍练习的时阵，伊讲 Spirit of the Living God， 迄个 Spirit。迄个爱唱出来，阮英语牧区的诗班的人，每一个人拢咧笑即个就是阮每一礼拜拢咧拄到的问题，即马总算互圣歌队嘛会当体验一下，咱的每一个迄个爱发音发出来，即个是一个真简单的一个头一步的尝试，咱有诗班做伙，事实上我家己本身是安那真重视普世事工。是来自我家己的背景，有一寡人捌听我分享过，我捌去双连团契，我捌去伫双连大学分享我的生命的历程。其实我毋是长老教会出世，我爸爸妈妈送我去到一个聚会所，也是讲早会的所在，伫遐咧聚会，我伫遐信主的。然后我爸爸妈妈才因为参与伫台湾的民主运动的内面，知影讲长老教会是正派，有真正深佮好的神学，嘛和台湾人民徛做伙，斗阵受苦，才引带我转来到长老教会敬拜。我本来嘛台北囡仔，伫厝嘛无讲台语，但是特别就伫大学的时阵安怎？练习讲台语啊，找一个咱伫英文系，英文系会约一个人 ，We talk in English only，是安那袂当约一个人，
咱做伙就是拢讲台语就好，吼。咱固定，咱就是要甲台语讲个好势，是安那袂使？会使啊，吼。啊，所以这就是我的迄个过程，历程，吼，安怎样找转来到长老教会？等我转来到长老教会了后，我才知影，原来其实真侪长老教会的信徒毋知影家己的历史，吼，毋知影咱有即个美好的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告别。即个信仰告别即段是特别插伫我的心内面。伊讲，阮信教会是上帝百姓的团契，受调来宣扬耶稣基督的拯救，做和解的使者，是普世的，各定军伫本地，认同所有的子民，通过听甲受苦来成做五万的记号。即个是咱长老教会伫老会。伫总干事互关家迄个困难的处境的内面，渐渐去产出咱家己对上帝的认捌，甲信仰告别，是一个真深的物件。就是因为迄个真深的物件，互我欣赏长老教会的神学、教士、教育，互我欣赏读圣经，会当和咱的处境有真深的结合。因为安尼的关系，我去读神学院，我去解说圣经，我去希望搁较侪人无感觉到圣经是一个真无聊的物件，反倒是和咱的性命真有关系的一本册。这个是我所受到的呼召，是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毋仅只有普世，但是搁定军伫本地认同所有的子民的信仰告别。当然，咱出去的时阵，会看到其他的人有无共款的经验。当阮行出去，咱所事事的所在、团契、礼拜、语言的时阵，咱会受到无共款的物件来冲击，直到咱搁转来反思家己到底所信的是啥物。这是我一个真深的信仰的经验，是伫2011年，迄阵我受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差派，去到 Jamaica。中美洲牙买加的国家，伫遐咱想讲普世交流拢咧创啥？其实普世交流真简单，就是问讲，恁的教会拄着什么款的问题，阮会当安怎样替恁祈祷，替恁赞声，啊，然后咱嘛爱听其他的人讲因的教会有啥物问题，我想即个对咱台湾来讲是真深的一个经验，咱拢希望。咱伫国际孤立的中间，有真侪人会当听台湾，会当了解台湾的代志。但是反过来，咱嘛需要去了解，就伫咱的厝边，就伫遮爱台湾的人，因的国家所伫拄着的代志。Jamaica 是一个充满暴力的国家，因无亲像台湾，会当行出去路中真安全。因所有的围墙的顶悬拢有迄个 barbed wires。我头先问讲，迄个台语安怎读？铁网啊，拢有遐个 barbed wires。迄个所在的教会，因着甲遐个 barbed wire 硬做一个十字架，徛伫迄个边啊。对我来讲，迄个是一个真深的冲击，人民的受苦甲痛苦，伫咱的信仰的内面，甲伊转化。因为认捌耶稣基督的关系，知影耶稣基督和人民做伙受苦，成做十字架，成做5万的记号。亲像我头先所讲的，教会是通过听甲受苦，认同人民来成做5万的记号。这个是我所深爱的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嘛是因为安尼。我有机会受邀请来到英语牧区讲道，我以前有分享过，我伫遮讲道每一礼拜一摆，伫疫情的中间，英语无牧师的时阵，我受呼召来遮讲道，啊，一讲、2讲、3讲，我就开始安那受到上帝的呼召，我就开始热爱这个所在，我开始看见我过去所受的训练。伫即个所在的需要的顶面有帮助。其实，即个就是咱的信仰的前辈摩西的故事。英语礼拜是2005年开始筹备，2006年3月5号
第一遍来聚会。这个 EM 是咱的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唯一的一堂英语礼拜。即卖的 EM 我有一点仔歹了解，当初设立这个 EM 的人，因的意向是啥物？因是听见什么款的哀哭的声音，因是看见什么款的需要来成立这个 EM。我用真侪时间，试看卖来了解，迄个时阵的人的感动。但是伫即卖的情形内面，我所看到的是英语的礼拜，毋是只有英语，伊是多元的英语。我才讲 we have American English，we have British English，Canadian English，Kiwi English 是啥？纽西兰，纽西兰，Gary 耶，OK， Singlish， 新加坡，Filipino， 菲律宾，Taiwanese English， 亚洲，咱拢是Taiwanese English， 所以英语牧区是一个多元的所在，咱伫遐来学习合一。我嘛真希望和规个双联教会会当做伙分享这种的团契。伫英语礼拜，我使用的是普世教会的经课表，做伙伫遐来敬拜。这礼拜的经文是出自出埃及记第3章，是摩西这个领受律法的希伯来人，伊拄着上帝的迄个经验。出埃及记特别记载着摩西替伊的丈人米甸的祭司叶特罗雇羊，伊带羊群入去旷野的西边，到上帝的山，就是何烈山。这个是摩西拄着上帝的迄个时刻，迄个 moment。咱现代中文译本讲有一天，摩西拄着上帝。迄个有一天，旧约圣经无甲咱讲摩西偌老，但是新约圣经有讲摩西迄个时阵是偌济岁。这个有一天的迄天是偌济岁？是80岁。咱知影新约圣经讲摩西的人生有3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是40年，伊伫埃及，毋是伊的族群，是压迫因的族群的遐，受到上好的帝国的教育，吸收所有上好的物件，迄个是伊的第一个40年，人生的40年。伊的第二个40年是遮所记载，伊伫旷野伫雇羊，带羊群行来行去，是伊的第二个40年。是安那伊会离开埃及？当然，咱若看出埃及记第1章、第2章，咱会知影，伊知影伊毋是埃及人，伊想要替伊的同胞发声，但是拄着困难，因的同胞无信任伊，所以伊必须要离开帝国，去到旷野来雇羊。这个第一个40年，第二个40年，拢是上帝在准备伊。上帝对人的呼召真有意思。上帝对人的呼召是对迄个有一天，对迄个每一天，对迄个咱今仔日礼拜二，行坐捷运，去上班，咱明仔载，爱看新闻，敢会放假，敢要转去上班，是伫即种的每一天的内面，上帝在培养阮，在呼召阮，伊呼召人伫即种有一天每一天的所在。迄天摩西看到啥？上主的使者伫刺皮的火焰中对伊显现。这个是咱长老教会的迄个记号。有一个刺皮在烧，但是无互烧去。我以前无法度体验，迄个是啥物款的意思？我即边有真正好好啊想，迄个火焰是啥物款的意思？若是对高俊明牧师、咱总干事的经验，迄个就是伫压迫的中间，伫帝国的压迫的中间，受困苦的中间，但是上帝讲啥？你袂互烧去，你伫我的内面，你袂互即个帝国压迫的火焰所烧去。若是伫呼召的角度来看，迄个火焰是啥？迄个火焰是上帝的同在，上帝呼召阮来军队伊。但是，阮的过去嘛袂互上帝
完全烧去。上帝呼召咱的时阵，伊要使用阮以前所有的经验。摩西的第一个40年，摩西的第二个40年，拢是上帝在准备一个人。所以，若是拢还未80岁，我相信遮有超过80岁啦。若是还未80岁，拢袂通讲我伤老，嘛是有可能有一天上帝会呼召。伊看见迄个刺皮伫火焰中在烧，无烧去，亲像遐个希伯来人伫困苦的中间受到埃及帝国的压迫。摩西心内想讲，我着活转去看迄个真奇怪的景象，是安怎刺皮无烧去？所以摩西受到上帝吸引，摩西感觉奇怪，摩西伫旷野，伫伊的每一日的所在，伊有感觉一个物件怪怪。所以我拢真爱和人讲话，就讲你有感觉倒位怪怪？这个牧师敢有怪怪？你有感觉倒位怪怪？迄个怪怪啊，安那？吸引阮去看，吸引阮阮讲话。上主看到摩西活倒转来看，上主就对刺皮内面叫伊讲：摩西，摩西，摩西，互惊着，是安那有人知影我的名？咱的上帝是知影咱的名叫会出来，无亲像连牧师常常拢会伫电梯的内面会拄着大家，大家就会对我安尼微微啊笑，会讲牧师平安，我就想讲真歹势，我毋知影你的名，请问你的名是啥物？上帝知影摩西的名，对火焰的中间叫伊的名，摩西，摩西，摩西应讲我伫遮。上帝讲：你毋通搁行活来，着将你的话藏起来，因为你所徛的所在是神圣的地，是伫拄着上帝的迄个 moment， 迄个时间，迄个所在才诚做神圣。伊本来无想讲伊是徛伫神圣的所在嘛，对无？伊本来是有穿鞋嘛，若是咱大家知影讲台仔顶神圣的所在，咱就毋敢行过来。但是伊无啊，伊是每一工的生活中间，咧过羊，咧山，咧旷野内面行来行去，伊无感觉迄个是神圣的所在。但是上帝会当伫无神圣的所在，伫咱的日常中间来阮显现。咱显现了后，迄个所在诚做神圣的地。伊佫讲：我是你的祖先的上帝。上帝开始甲摩西介绍，伊讲：你其实心内面拢清楚知影你的身份认同是啥物人。最近大家敢有看《山道的猴子》？没有，还没看，拒绝看。会当转去看，会当了解即摆的少年人亲像即种怪怪的到底咧想啥？那个《山道的猴子》内面有讲到讲迄个人伊拢爱玩重机拢贷款买重机结果伊伫迄个迷失的内面交女朋友第一任甲伊欺骗，所以伊第二任的时阵伊拢会记迄个歹的经验，伊想讲伊的经验无好迄个女生拢会甲我骗所以伊过去的经验会成做伊的一个典范伊无法度行过迄个经验伊则讲：我是你的祖先的上帝，亚伯拉罕的上帝，以撒的上帝，雅各的上帝。伊其实摩西伊真清楚知影伊的身份认同，伊知影伊是希伯来人，但是伊已经甲迄个过去的迄个受伤的经验，想要帮助伊的同胞，但是受到伊的同胞的伤害，伊已经甲迄件代志放足远啊！伫各样的中间，甲迄个经验放足远，但是上帝甲伊提醒，讲你毋通袂记你的身份，你毋通袂记你的祖先的上帝，亚伯拉罕的上帝，以撒的上帝，雅各的上帝。摩西就压伊的面，毋敢看上帝。上主讲：我确实有看到我的子民伫埃及所受的苦楚，有听到因受毒工压迫所发出的哀叫，伊的痛苦我拢知。这个是上帝摩西启示伊的本质，是安那伊要呼召人，伊要呼召人来，因为伊听见、看见人的受苦。所以咱今仔日
咱无拄拄摩西，但是咱伫咱的日常生活中间，咱伫咱的团契中间，咱伫咱的生命中间，敢有哀哭？有，一定有哀哭。咱一定上帝哀哭，咱一定会听其他的人来阮哀哭。伫迄个哀哭的中间，爱听见啥？上帝的确听见，上帝的确看见，上帝拢知影阮的痛苦甲哀哭。当我要落来解救因脱离埃及人的手，带因离开迄个地，去肥、搁水、宽阔的所在，老腻甲密的所在，是有人的所在，毋是无人的所在，是迦南人、赫人、阿摩利人、比利西人、希利人、亚伯斯人遐的族的所在。所以伊毋是去到空空的一个所在，但是伊是对压迫因的所在，去到一个宽阔、搁水。教人生活的一个所在，这个宽阔的所在其实真吸引我。大部分人注意的是老腻甲密，但是我搁较注意是一个宽阔的所在。咱的信仰敢是信上帝了后，变愈来愈活，愈来愈细。只有这个是对的，其他拢唔对。也是咱信上帝了后，咱其实是搁较宽阔。咱会当成做搁较侪人的祝福。现在以色列人的哀叫已经透到我的耳孔，我嘛有看见埃及人安怎样压迫伊。当你着去，我要派你去埃及王遐，带我的子民以色列人对埃及出来。上帝对摩西的呼召是一个真困难的代志，因为伊需要去面对伊以前帮战希伯来人。但是说失败的迄个经验，伊需要回去面对迄个赶伊走、赶伊去旷野的迄个埃及王。上帝呼召咱去面对咱无法度面对、咱感觉困难面对的迄个埃及王。所以摩西亲像咱每一个人，当听到上帝呼召的时阵，安怎讲？无可能，毋是我，无可能。摩西对上帝讲：“我是啥人，哪会敢去见埃及王，带以色列人对埃及出来？”注意，我头先讲，迄个火焰气魄咧烧是啥物意思？上帝毋是要爱一个机器，上帝毋是爱一个机器人，伊讲啥物你着乖乖去听，毋是。上帝要使用咱的经验，上帝要使用咱的第一个40年的经验，第二个40年的经验。上帝爱一个。会和伊沟通，会和伊 argue， 会和伊讲无可能，但是会继续强调伊，继续和伊靠赖，继续讲话的迄种上帝。上帝讲：我会甲你同在，你虽然感觉无可能，但是我甲你保证，我会甲你同在。我互你一个证据，你要带这个以色列人做伙来敬拜上帝。摩西对上帝讲：我去。以色列人遐的时阵，对因讲：列祖的上帝来找我。安尼因会讲啥？伊是啥物人？其实迄个意思是啥？是你是啥物人啊？你有啥物资格？亲像因头一遍失败的迄个经验，想要帮战希伯来人，但是希伯来人却拒绝伊。所以摩西想要知影，我即边会当有啥物款的权柄？我会当。知影上帝的名无？上帝对摩西启示伊家己的名，伊启示的即个名咱的圣经的翻译拢真歹翻出来。迄个名其实真特别。迄个名叫做我是，就安尼尔。我是，我就是，我就是我是。我要安怎样就会当安怎样。我未来要安怎，我就安怎。我过去是安怎，我即马嘛安怎，我未来嘛安怎。伊迄个名的意思是差不多安尼。所以有一仔亲像讲，请问你啥物名？名。有一仔亲像即个意思，迄个是超越所有的名的名，迄个是真实的名，迄个是自古咱祖先的上帝的名，现在伫火焰中启示的名，未来要互你去到宽阔的所在的迄个名。所以上帝对摩西讲：我是，你着甲以色列人讲：我是，找见你来。
上帝搁甲摩西讲，恁对以色列人安尼讲，上主恁列祖的上帝、亚伯拉罕的上帝、以撒的上帝、雅各的上帝，派我来伫遮，哈，这个是我的名，世世代代要称呼伊，哈。所以摩西要带领一个百姓受到压迫，已经袂记得因的身份，已经袂记得因是受上帝呼召的百姓，即种的人，哈，出埃及来去到迄个宽阔的所在。这个是摩西的呼召，我唔知影敢是英语牧区一开始设立的迄个呼召，我嘛唔知影敢是咱继续伫遮聚会的人的呼召。咱今仔日抑久有听见哀哭的声音无？咱家己会上帝哀哭无？咱家己会和上帝讲咱的需要无？咱会听其他的人的需要无？普世讲是定君伫本地，是普世的，嘛是定君的伫本地。所以普世会当对咱的身躯边开始发出这种上帝的特质，和上帝做伙看，和上帝做伙听，迄个需要是啥物？来接受上帝的呼召，和上帝相同行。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你是自有永有。永远伫地，早伫地，现在伫地的上帝。主，你是亚伯拉罕、以撒、雅各、摩西的上帝。主，你嘛是伫阮的日常生活中间，会向阮显现你的圣洁，显现你的荣耀的上帝。主，愿你今仔日嘛继续和阮建立这种亲密的关系。你知影阮的名，你会晓讲摩西是我的名。你嘛向阮介绍你家己的名，互阮会当和你建立亲密的关系。主，恳求你，互阮的心会当和你的心相同行，会当和你做伙听这个时代的需要是啥物，会当伫台湾这个土地，伫相连这个所在，做伙见证上帝你的荣耀。安尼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请咱做伙起立来吟诗，阿乐上帝新圣诗第485首。我。
以主耶稣基督的名，欢迎凡那属伫伊的教会陪参者，就是已经接受过成人洗礼，也是坚信的兄弟姊妹，三甲来甲主同坐道，享用主的圣餐。请大家注意来听主耶稣对凡那回应伊的人所讲稳定的话。主耶稣讲。恁既若着我担重担，着就近我，我要互恁安息。伊也安尼讲，要喙焦心无义的人有福气，因为因要得到饱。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稳定，甲咱三甲伫地。亲爱兄弟姊妹，请大家注意来听主耶稣设立圣餐的话，就是照保罗先生所讲的，因为我对主受也捌传互恁的。就是主耶稣互人卖迄一暝，伊有摕饼祝谢来对伊讲：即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的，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食了后，也安尼旁杯讲：即个杯就是新约，伫我的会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着行安尼来纪念我。恁逐摆食即个饼、啉即个杯，是表明主的死，直到伊过来。亲爱兄弟姊妹，当主耶稣互人卖迄一暝，又摕饼祝谢。虽然即个时刻，咱照伊的模样，逐心来感谢上帝，咱同心来祈祷。是阮的主，现在阮照圣经耶稣基督的命令，摆设一个宴席，为着纪念主耶稣基督永远的祭祀。主啊，阮谦卑恳求你，这个时刻呈现圣神来圣别阮，也圣别者摆列伫你面前所享受的饼甲葡萄汁，互阮透过接受者的，对神有份伫你的身躯甲保护，也对伫你稳定的帮赞，会通成做阮属灵的培养，互阮不断成长伫你的稳定中间，会当透过阮的生命来荣光你的圣名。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主耶稣讲：这个是我的身躯，为着恁拍破，恁着行安尼来纪念我。请大家用恭敬的心，咱伸出双手，小会员会将饼放伫咱的手中。咱一方面也感谢主，因为伊拍破伊的身躯，为着救赎咱。
这个是基督的身躯，为着咱拍破的，咱就惊安尼来纪念伊。三甲来领受。主要所讲，这个杯是新约，伫我的会所设立的。既然啉的时，就惊安尼来纪念我。咱用恭敬的心来迎接这个杯，伫心中感谢主，伊流出宝血，互咱的罪得到洗清去。
这个杯是新约，伫基督的会所设立的。既然你要试，就惊安尼来纪念伊三甲的领袖。恁逐摆食即个饼、啉即个杯，是表明主的死伫教伊过来。愿主耶稣基督的平安，甲恁三甲伫地。咱同心来感谢。主，阮感谢你，因为对你极大的疼，互阮甲你同齐道领受圣餐，做培养阮灵魂真活的食物，搁互阮明白你欢喜阮、疼惜阮。也知阮真正是圣囝奥妙身躯的一体，就是受祝福忠实的信徒，也是你永远的国的后裔。是阮的主啊，阮感谢你。当阮搁一摆奉献阮本身互你的时，求你欢喜接纳阮，会用慈悲帮助阮，互阮会当继续这个圣洁的交通。用阮的性命来为你做见证，为咱的祈祷，奉耶稣基督圣主的名，阿门。线接请咱做来奉献，来回应上帝的疼。咱做起用奉献的诗歌来感谢。我
感谢主上帝，你赏赐阮每一个人有丰盛的活命，伫凡事富足，互阮白白来得到即款的祝福，也阮甘心乐意来甲人分享一切。愿阮彼此相帮赞来行你的心意，愿阮奉献阮的心志，做你路用。阮奉献金钱来行你伫地面上的国度。求主监察阮每一个人的意念，阮来感谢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请坐。这是来做简单的报告。第一项就是本主日是总会所定普世事工纪念主日，呼吁兄弟共同关心普世宣教事工。用咱的代祷甲奉献来支持对台湾差派到世界各地的宣教师，互福音会当遍传每一个角落，成做世间人的祝福。第二项伫周报第3点，咱教会实体祈祷会特别开始。对9月14开始，由蔡正道最牧师。甲牧师团来主理祈祷会，时间是每礼拜四暗时7点半到8点半，伫7楼礼拜堂。请中集同工甲兄弟来参加。伫台北吴无珍讲义所的消息，全地演讲的讲题，美中对抗下面台湾的理性的选择。讲员是王达瑞，本名叫陈思芬，现任美国西华盛顿大学开设讲座教授，加拿大西安大略大学的英语教授。伊的内容是透过讲座来分析台湾的地缘、文化、经济甲制度，比较美国。中国、台湾三边的战略的地位，来追求对台湾上界有利益的选择。讲完也阁要教咱认捌即个所谓的认知作战对台湾的伤害，鼓励人民来支持上界对国家发展有利的战略的选择。欢迎兄弟报名参加。那有需要用简餐的人爱报名，若无迄个当自由来参加。下面会放一段陈思芬教授还是王达瑞教授伊的宣传。各位双联教会朋友，大家好我是王达瑞本名叫做陈时芬我是伫美国大学咧教册台湾囡仔伫9月7站呢我要来双联教会甲大家做交流我要做一场的演讲这演讲的题目呢就是讲美中对抗之下，湾的理性选择就是讲咱台湾的未来呢受到国际局势的影响。这个国际局势当中呢，美国甲台湾呢甲中国的关系是上界重要。最近这几年呢，美国甲中国呢，不管是伫经济还是伫政治，还是伫军事，拢有渐渐变做一种直接的对抗。咱台湾呢，业伫中央是要安怎来选择对台湾的未来上介好。这是我伫演讲过程中间要交流的内容。咱台湾呢要做选择呢，不管咱选择安怎，这个选择呢需要咱所有台湾人民要有共识。所以伫这个选择的过程中间呢，嘛有人要用认知作战来影响台湾人的选择。所以讲伫我演讲呢，我嘛要来分析咱这台湾社会面对的各种的认知作战。然后呢，我要来分析讲咱要安怎来
看清楚这个认知作战，然后当来帮助咱台湾人增加对这个网络假消息的免疫力。所以讲呢9月7站呢欢迎大家来双连教会大家斗阵大家来做伙然后咱来交流来交换意见非常多谢9月7站双连教会大家见面。煞只要请牧师来欢迎今仔日这边来双连教会的来宾。好，我遮手边有三个人第一个是吴乐玉女士姊妹并欢迎对 New York 回来哦第二个是夫妇高一鸣甲张允莲夫妇，OK 欢迎。那是对美国 Long Island Stony Brook 回来。好，咱特别为着台湾的风台的情形，还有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甲双连教会的普世宣告的情形，咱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上帝，你疼惜台湾这块土地，主特别伫阮即马拄着一个风台真大，对南部、对山区东部有真大的影响。恳求你示阮怜悯台湾的人民。主伫今仔日的礼拜中，我嘛特别悼念普世的事工。主，你互台湾教会，因为普世的结连，伫世界有真侪人替阮来发声。主，恳求你，互阮也关心世界的宣告，普世的教会，特别伫双连教会，感谢你的恩典，有设立英语牧区，互阮伫即个所在会当来回应有英语需求的人的需要。主，恳求你嘛帮助双连教会各堂各团契小组之间有搁较侪分享团契甲合一。安尼祈祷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今仔日既然有英文礼拜的人来到咱中间，我相信咱爱有这个机会来欢迎所有来英文礼拜的 member 来起立，互咱来个欢迎。Will you praise every congregation member from the English ministry? 因可能真侪听无懂话，所以唔敢来啦。咱来吟尾面的诗歌《圣诗》第52首，荣光归于圣父上帝，请起立。Amen.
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的疼痛，佮有圣神的交通，含正大家三甲日地，对即时到永世大无尽。阿门。请坐，热岛社温，强受车欠。